我是霸总文里男主的出国白月光，时间一到就拉着行李飞到国外。下了飞机，我畅想着未来自由的美好生活，却在走出机场的下一秒，看到男主秦墨站在那里。天杀的，是谁说霸总文男主买不起机票的？车内，司机在前面开车，秦墨坐在后座的另一边看文件，身上散发的低气压比外面的大雪还要冷。我是个受不了冷暴力的，讪笑着开口询问：你怎么也来这了？秦墨晃了晃手上的文件，语气冷淡：过来谈合作。哦，秦家是圈子里的顶级豪门，产业遍布全世界，隔三差五就要出国谈合作，所以到底是谁说霸总不会买机票的？那你怎么知道我的航班时间的？还特地算好时间在门口耍帅？你哥说的。我咬牙切齿，原来是顾婷这个大嘴巴。秦墨没看文件了，拿出手机划拉几下放到我面前，他怕你一出国就让人骗了，特意让我来看着你。他的眼神明明很平静，却让我觉得像在看傻子。谁家白月光混成我这样的，太憋屈了。我和秦墨从小就认识，我们两个的妈妈年轻时是闺中密友，结婚后也约定了做邻居，后来两人先后怀孕，生下我和秦墨，见是一男一女，还开玩笑说要定个娃娃亲。不过他们要失望了，纵使两位妈妈时不时的就助攻和言语调侃，我和秦墨也没有丝毫的苗头，甚至我们小时候很长一段时间关系都不怎么好，原因还是我自己手欠。小时候看秦墨长得可爱，小小一只跟洋娃娃似的，就仗着牛奶喝得比他多，力气比他大，强迫人家穿了好几条公主裙，把人逗得眼泪汪汪的，自己还在一旁没心没肺的笑。后来长大一点懂事了，跑去跟秦墨道歉，却又撞见他偷偷哭鼻子。我秉持着最后的良心没有笑出声，不过他看上去并不领情，全程臭着一张脸，所以我也没敢告诉他，他眼睛红红的样子真好看。或许是我碰见了他丢人的一面，他后来都没怎么理过我。我们就这样一路从小学到初中，再到高中。高一的时候，秦墨被父母送去国外留学了。秦墨离开后，我们之间就彻底断了联系。再次见到他是在他家里，那时我刚从外面回来，就听到我妈说秦墨从国外留学回来，邀请我们去他家吃饭。刚一进门，目光就被沙发上穿着家居服看杂志的人吸引。眼前的人褪去了记忆中少年时的青涩，眉眼变得立体深邃，眼睛上架着一副金丝框眼镜，即使身穿简单的家居服，也透着一股沉稳与金贵。看到我们进来，秦墨起身迎接，随着他走近，我的头也慢慢往上抬。188，宽肩窄腰，倒三角身材，有腹肌。我的眼睛就是尺，只一眼我就知道眼前这人从外形到体型都是极品。阿姨，我来帮你拿。声音低沉磁性，再加1分。总之，秦墨和我过去印象中的形象完全不一样。看着他恍若脱胎换骨的变化，不由感叹不愧是天选男主。在听说秦墨出国留学的那个晚上，我做了一个梦，梦里我是一本霸总小说男主的白月光，后面不告而别出国。男主知道后悲痛欲绝，颓丧了很长时间，无意中遇见和白月光有5分相似的小白花女主，拿出支票与合约，让女主做他的替身情人，中途虐身又虐心，可谓狗血满天飞。后面白月光回国，经历了一系列纠结迷茫、带球、跑幡然醒悟、追妻火葬场等经典套餐后，男女主成功走入婚姻殿堂，双双把家还。我醒来的时候，脑袋里还环绕着结婚进行曲的旋律。关于这个梦，我的第一反应是我平时霸总小说看多了，但随着越来越多生活中发生的小事被验证后，我才后知后觉，难道我真是男主的白月光？这一猜想更让我觉得离谱。梦里的男主是秦墨，如果没有同名同姓的巧合，以我和秦墨不冷不淡的关系，他怎么可能把我当什么白月光？总不能因为我的风格比较清纯就胡乱套公式吧？直到最近，我频繁地接触到各种关于出国的消息，随便打开手机上的一个页面，就会弹出出国留学或者旅游的广告，刷的短视频几乎每一条都跟国外有关，就连我爸妈也开始问我有没有要留学的打算。我一开始还觉得莫名其妙，直到听说秦墨回来，我又梦到了那本小说，才恍然意识到，原来是我这个白月光该走出国剧情了。我试过反抗剧情，结果大学考试科科挂科，买的水果全是坏的，就连点外卖都被骑手在路上偷吃了。倒霉事太多，我只能憋屈地收拾收拾，准备出国，捏着鼻子挑灯夜战雅思。或许是世界意识的影响，为了把我送出国，连我考了7、8回都没过的雅思都让我一遍过了。不过我也是有骨气的，在出国手续全都办好，临上飞机前，我硬气地对苍天比了个中指。出国也不是完全没有好处，比如我终于没有门禁限制了。谁能想到我一个风华正茂的成年人，还有个晚上10点前必须回家的门禁呢？没有我哥在身边看管，这次我要把我失去的自由都夺回来，先玩到11点庆祝一下。谁知道还没开始执行，就听到秦墨带给我的噩耗。我觉得不太对，你是怎么出国的？秦墨又用一种看傻子的眼神看我，我咬咬牙，继续说，我的意思是，你很顺利就出国了，就没碰到什么倒霉事，比如走路摔倒、喝水塞牙、外卖被偷之类的。我觉得不应该，世界意识让我这么倒霉，就为了逼我出国。秦墨身为男主，小说里压根没写他出国，但他现在出现在这里，怎么会没受到一点阻拦？然而贼老天就是这么双标。没有，秦墨道，我的助理买了机票，
我吃了外卖，喝了水，走上飞机，非常顺利地来到了这里。话里特意加重了非常2个字，可恶！我望了眼天空，心里默默比了根中指。白月光的命就不是命吗？剧情发生重大变化，原本应该在国内深夜买醉，夜夜颓废的霸总竟然学会了订机票，追随白月光出国。这究竟是剧情的沦丧，还是世界意识的扭曲？而这一切都和我这个白月光没有任何关系。虽然我的心已经死了，但我的嘴还能动。看着车子停在一栋高档公寓前，司机从后备箱拿下我的行李，隐隐感觉到一丝不妙。我是住学校宿舍的，我知道。秦墨打断我，这是你哥安排的，让我这段时间照顾你，怕你离家远了就忘了门禁。我表面还在微笑，其实人已经走了有一会儿了。此刻我只想飞回国内，跑到顾婷房间阴暗扭曲爬行。我只是个想要玩到11点的小女孩，为什么要这么对我？没人懂我的破碎感。无精打采地跟着秦墨走进公寓，迎面扑上来一只小萨摩耶，我愣愣地和怀里的小狗对视。从小我就想养一只小狗，可惜我妈不喜欢，这个计划也就一直搁置着。没想到居然在今天意外实现了，这也是我哥准备的。对，喜欢吗？当然喜欢，萨摩耶是我最喜欢的品种了。内心默默撤回一份对顾婷的毒打。秦墨上前摸摸小狗的头，得到对方亲昵的回应。阳光从巨大的落地窗透进来，洒在秦墨身上，原本有些冷峻的眉眼都显得柔和许多。眼前的画面太美好了，我决定原谅这个冰冷的世界3秒。我给小狗取名叫小白，简单又好记，我很满意，小白也很满意。就是秦墨听到后表情空白了一瞬，好长一段时间我都没听过他喊小白的名字。我和秦墨暂时过上了类似同居的生活，但平时见面的机会不多。早上我还在睡梦中，他就早早起床前往分公司，晚上也是经常半夜3更才回来。我们唯一的交集也就只有临近10点我还没回家，他才会给我打个电话。有一次刚开学社团聚餐，我喝多了忘记时间，手机也没电了，想要回家又正巧碰上大雨。我当时站在外面，转眼就淋成了落汤鸡。我急着找个地方躲雨，刚转头就看见有个身影朝我走过来，越来越清晰，转瞬走到我面前，一把伞也撑在我头顶，替我挡去大部分的风雨。秦墨大概走得很急，到我跟前时还能听到一点轻微的喘息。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找到我的，他也没质问我为什么不接电话，只匆匆给我披了件他的外套，带着我往车上走。托秦墨的福，我回家喝了碗姜汤，又泡了个澡后就生龙活虎了。但没想到第2天秦墨病倒了。我自觉秦墨生病多少跟我有点关系，默默承担起照顾他的责任。只是没想到这一场病倒是把秦墨以前那些龟毛的毛病都带出来了。先是不满意病房环境，换到了最高档舒适的 VIP 病房，再是饭菜不合口，每顿都要找人从大老远的酒店送过来，就连水果也要我清洗削皮切好摆成精致的果盘后才肯下嘴。一场病下来，又让我看到了点秦墨小时候是多又矫情的样子，别说还怪怀念的。以为秦墨成长了，原来是变闷骚了。秦墨娇贵归娇贵，在工作上还是很靠谱的。他们这段时间大抵是真的很忙，即使在病中也要处理工作邮件，时不时还会有助理送文件过来给他签字。就这样过了2-3天，秦墨身体彻底好了，同时还顺利达成几个亿的合作。我一直悬着的心彻底放下来。要是因为我让秦墨努力了这么久的项目打水漂，就算把我卖给秦氏当黑奴都赔不起。为了庆祝秦墨合作成功，我们特地起一大早去超市买了好多食材回来烧，当然是秦墨主厨，我在旁边摸鱼，顺便打个下手。秦墨的厨艺很不错，这是最让我震惊的。我第一次吃到他做的菜，简直惊为天人。讲真，要是他不做霸总，一定有一堆5星级餐厅抢着要他。共同生活这段时间，秦墨为数不多的休息时间就会在家里下厨。每次坐在餐桌上，我就会想感叹以前过的是什么苦日子。也因此，今晚在听到秦墨说过几天他即将回国时，我差点没忍住咽下嘴里的排骨，在抱着他的大腿呐喊：你走了我怎么活啊？秉持着这是最后一顿的想法，我敞开肚皮吃，恨不得把桌上的菜全扫进肚子里，撑得2眼发晕。直到秦墨再三保证他这几天多给我做几顿饭，我才停住。秦墨没有骗我，后面的3天1日3餐都是他下厨，似乎也是被我那碗突然的暴食吓到了，每一顿的量都有刻意控制，正好能让我吃饱。饶是如此，秦墨走的那天，我一称体重胖了6斤。回来啦？行李收好了吗？都收好了。明天几点到？下午3点。行，我来接你。时间过得很快，当初我出国是申请了学院的交流学习项目，转眼间1年过去了，我也可以准备回国了，正好也到了白月光回国的剧情点。这次我回国的流程异常顺利，几乎没什么阻碍。奇怪的是，我并没有从任何人的口中听到关于秦墨身边出现和我长相相似的人的消息。自从上次秦墨在这里待了一段时间，我们也自然而然地重新联系上了。除了日常问候外，他还会算好时差，准时在夜里的10点跟我开视频，确保我没有在外面逗留，可以说是十分尽职尽责了。这次我回国的消息也只告诉了他一个人，其实原本谁都不想说的，结果他的眼睛太尖了，就视频的时候不小心露出一角摊开的行李箱，就被追问着说实话。小白先放在朋友家寄养，下午3点
我的飞机准时落地，走出机场却没见到人，站在原地等了3、4分钟，才看到秦墨跑过来。抱歉，路上遇到点事耽搁了。他跑得很急，额头上还有点细密的汗珠。我拿出纸巾示意他擦一下，你不用这么赶，我也才刚到不久。秦墨擦完汗，随手将纸巾放进口袋，又抬起另一只手上的袋子，是我迟到了，这是给你带的东西，我从刚才就闻到香味了。接过来，顺手打开，果然是我最爱的小蛋糕。天知道秦墨走后，我在国外过的是什么日子，好几次午夜梦回，我都饿得想抱着床头柜啃。秦墨送我到家后就走了，说是有事情要处理。我回到家，接受了来自家人有些窒息的关爱后，一口气报了几十种不一样的菜单，才心满意足地坐在沙发上等待开饭。绵绵，你过来一下。我妈朝我招招手，把我拉进厨房，神神秘秘地掏出手机。绵绵，你老实说，你是不是和小莫在一起了？我一脸问号，就算真的想撮合我和秦墨，也不至于造谣吧。我妈在手机上捣鼓一阵，找出张照片，上面还有个硕大的新闻标题：秦氏太子爷当街与美女搂抱，疑似陷入热恋。我看了一眼，好家伙，照片上那个只模糊露出侧脸的人跟我有5、6分像，要不是我确定我全程清醒的从机场回来，真要以为这是我梦游和秦墨一起在外面被人偷拍的。我妈看我沉默不语，带着一点期待问：绵绵，这上面真不是你吗？你别不好意思，你要是真跟小莫谈了，妈妈举双手赞成。从小我妈就是我和秦墨忠实的 CP 粉，可惜我妈注定要失望了，这上面的人不是我，而是那个和我有几分像的替身女主。我看了眼报道的发布时间，在3点20，再联想到秦墨来迟的事，他说的让他耽搁的事，估计就是这个了。不过还挺神奇的，我细细看着照片，这个世界竟然真的有和我长得这么像的人。在我辟谣后，我妈整个人都蔫了，连饭都没吃几口，就要去和秦墨妈妈打电话哭诉。我想这就是 CP 粉的破防吧。可没想到，我刚吃完一碗饭，就看到秦墨打电话过来，一接通就传来秦墨有些急切的声音：那个新闻是假的，我已经发布通知澄清了。当时司机开车经过，和那个人的电动车撞上了，我和司机一起过去扶他起来，没站稳，不小心往我身上歪了一下，还没碰到我就把人扶稳了。司机全程都能给我作证，我没告诉你是觉得这人无关紧要，没有故意不说。说完，像是生怕我不信，又强调了一遍，我不认识照片上的人，也没有谈恋爱，我是单身。一句话不说，让男人主动向我交代感情状态。我的第一反应是，那个写报道的人还挺缺德的，车祸现场竟然给写成甜蜜约会了。倒是秦墨上来就这么一通解释，给我整不会了，想了半天，干巴巴的回复：啊，是这样啊，原来都是误会。我就说你怎么会一声不响就谈恋爱了？哈哈，那姑娘没什么大事吧？没事，医生说只是有些擦伤，涂点药就好，这就行，不严重就行。说完，两边陷入了沉默。我隐约能听到我妈看到澄清报道惊喜的欢呼声，显然这位 CP 粉又复活了。我天马行空的瞎想着，猛地听到秦墨在电话那头问了句：你明天有安排吗？没有啊，好不容易回家，我原本的安排是在家摊个3天3夜的，明天晚上我有个宴会要参加，可以请你做我的女伴吗？回头我请你吃饭。一句话把我要说出口的拒绝捏得死死的。秦墨还是很有诚意的，除了请我吃饭，还让人给我送来了一条项链。晚宴上，我穿着刚从国外运来的高定，脖子上戴着足以闪瞎众人的项链，挽着秦墨的胳膊闪亮登场。进去后，很快有人摇着酒杯过来找秦墨，我没跟过去，而是跑到4处去装杯，在宴会上转了一圈，保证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到我的脖子后，才心满意足地端起酒杯，准备找个地方休息。这场宴会我哥也来了，他把我拉到一边，下巴点了点：秦墨送的。他倒是大方，语气有些阴阳怪气，这种酸话我这个狗腿子可不能当作没听到。我指着最闪的那颗宝石：你要是不服，也给我买一个呀。我哥没好气地弹了下我的额头，一条项链就被收买了，小心以后被卖了，你还得上赶着数钱。没听出弦外之音，我只觉得他嫉妒。我们在角落里你一拳我一下的玩得兴起，人群聚集那边突然传来几声惊呼。我这人最爱凑热闹，当即拉上我哥跑过去看，只看见人群中心原本西装笔挺的秦墨此刻胸前湿了一大片，地上满是玻璃碎渣，他面前的服务生在不停认错。这服务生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啊？我顺着我哥的话看过去，笑了，能不眼熟吗？昨天刚和秦墨一起上过新闻呢。秦墨脸色很差的去休息室换衣服，周围的宾客都好奇地打量这个服务生，显然不止我一个认出面前人的身份，甚至有好事者发现了我和他外貌上的相似，开始小声交流起来，各种离谱的猜测飘进我耳朵里，我再也待不住，顺便把场上另一个被讨论的人也给带走。身后的人一路上都在小声抽泣，我把他带到一间更衣室前，里面有几件干净衣服，先进去把身上的给换下来吧。我看见他小心捏紧了衣服下摆，在我要转身离开时，听到他问了句：你就是秦总的心上人吗？有一瞬间我以为自己出现幻听了。他继续道：我叫林青青，是歪大的学生，有次秦总来我们学校做演讲，我无意中捡到了他钱夹里掉出来的照片。林青青眼睛定定地看着我，上面的人是你，我发现自己和你长得很像，我爸最近生了场病，
急需手术费，所以我就想能不能让秦总注意到我，让我做你的替身。我有点一言难尽，你怎么光看照片就确定我是他心上人的？而且万一我就是秦墨的女朋友呢？你岂不是白忙活一场？不会的，林青青语气很肯定。后来秦总找到我拿回了照片，那时候他在和学校有关的所有平台都发了寻找消息。从我手上接过照片的时候，那种找回重要东西的神态是骗不了人的。秦总当时甚至都没有看过我一眼，而且小说不就是这么写的吗？像秦总这种符合玛丽苏霸总人设的人，有一个多年爱而不得的白月光，不是很正常？我和你长得这么像，不是正好做替身？小说里霸总1个月给替身好多钱呢，我算过了，要是能成功，我毕业就能过上买房买车的生活。巧了，他的这一系列流程跟我梦里的情景完全一样，唯一有点出入的就是梦里的那个林青青没有我面前这个清醒。所以你的计划成功了吗？没有。林青青叹了口气，垂头丧气道，过去的1年里，我精心策划了无数场偶遇。秦总陪客户吃饭，我就去做传菜员；秦总点外卖，我就是那个外卖员；秦总给人寄礼物，我就是那个上门快递员。总之，我想了好多办法，秦总都没注意到我。直到昨天，那还是秦总第一次见到我的脸。可怜见的，听他说的那么惨，我都快要怜爱他了。绵绵，秦墨从身后的黑暗处走过来，很显然，刚才的谈话他都听到了。秦总，林青青欲言又止，似乎是还想争取一番。顾眠就是他自己，并不需要什么替身。秦墨表情冷漠，一句话把林青青眼里的光都打散了。小姑娘怪惨的，我临走前说要给她介绍个工作，把她感动得一把鼻涕一把泪。倒是秦墨当场转身就走，我追上去抱住她的手臂，小声抱怨了下：“你走慢点，我有点跟不上。”下一秒，她的脚步慢了下来，只是表情依旧很冷。我戳了戳她的手臂：“你生气了？”秦墨不说话，我又等了会儿才听到为什么要帮他。我耸了耸肩。因为我哥公司缺人啊，我哥最近不知道是不是迟来的叛逆期，天天闹着要开创一番自己的事业，烦得我爸妈扔给他一家小公司让他折腾。秦墨的表情看起来还是不爽，我安慰他，那个人竟然想要通过你不劳而获，这个思想太危险了，我要多给他安排点工作，让他知道劳动最光荣。林青青被我扔进我哥公司干活，还别说，他工作起来效率怪高的，很快就上手了。我特地给他预支了几个月工资，让他付医药费，一套组合拳下来，我俨然成了林青青唯一的姐。几天后，我来到机场，不是出国，而是来接从国外飞回来的小白。好久不见，小白又长大了好多，50-60斤的体重扑上来，能把我钢铁般的脊梁压弯。而且我妈到现在还不知道我在外面有狗的事。深思熟虑之下，我找到狗子的另一个监护人。所以你的意思是要把狗放在我家呀？秦墨双手抱胸，看着一进自家客厅就开始上蹿下跳的萨摩耶，冷声问道。我搓了搓手，有点心虚，这不是不好带回家吗？你也算是他的监护人了，能忍心这么弱小可怜的小狗没地方待吗？我和秦墨对视，他先移开视线，提前说好我没时间照顾。紧接着手上递来一样东西，这是家门钥匙，你可以随时过来看他。有了秦墨家钥匙，我开始频繁进入他家，没办法，小白这小祖宗基本每天都要带着出去溜溜。今天我刚给小白套上牵引绳，就听到门锁被打开的声音，本以为是秦墨提前下班了，刚要打招呼，就对上秦墨妈妈震惊的目光，我脸上的笑都僵了，手上机械地摆动2下。阿姨好。比起我，秦墨妈妈自在多了。绵绵，你这是在和小莫同居吗？没有，我打断他离谱的猜测，是我把狗暂时放在这里养，你也知道我妈不喜欢这些。这样啊，他拉长声音，显而易见的失望。我知道他在失望什么，但是不知道该怎么说。我站立不安，刚想找借口说要带小白出去散步，就又听到秦墨妈妈咦了一声，这不是小莫买的狗吗？竟然都长这么大了。秦墨买的？我愣住，他不是说这是我哥准备的吗？对呀。秦墨妈妈点点头，这小狗可亲人了，我那时候想要，小莫还不答应呢。秦墨妈妈是来给秦墨送东西的，临走前还抓着我的手说了好一会话，我当时走神没仔细听，估计又是向我推销秦墨的话。这些话我从小听到大，以往都只当玩笑，这次倒有了点别的感觉。我再次做了那个霸总梦，自从回国遇见所谓替身女主后，我就再也没有做过这个梦。这次的梦和以往不同，以前我都是以白月光配角的身份旁观男女主之间的爱恨情仇，而这次我成了梦里的主角。从高满月和襁褓里的秦墨初次见面，梦里几乎重现了我和秦墨的过去，但和我的记忆有些不同。梦中的视角是秦墨1岁，我被妈妈抱着来到秦墨家，看着安静趴在地毯上玩积木的秦墨，我没忍住跑过去抱着他白嫩嫩的脸亲了一口，亲完怕他生气，转身就跑。那时的我没往后看，自然也没看到身后的秦墨一直盯着我的背影看，小脸红得像滴血。小学班上有个小姑娘总被几个小男生捉弄，我挺身而出，和其中一个打了一架。这件事在当时的我眼里已经过去了，而在梦中，那个被我打的男生气不过，找了几个人在我回家的路上埋伏，被秦墨带去巷子里打了一顿。我顿时恍然大悟，难怪后来几个男生见到我表情都怪怪的。初中有人约我到学校小树林，
递给我一封情书，红着脸说喜欢我。梦里，在离我不远的转角，秦墨就站在那里，看着我接过对方的情书。梦里的每一个片段，秦墨都在身后看着我的背影，而我以旁观的视角，亲眼见证秦墨看我的眼神越来越炙热，最终化为浓烈深沉的爱意，只在我看不见的角落才会流露几分。秦墨喜欢我，往常这个让我觉得荒谬又离谱的想法，此刻变得清晰又肯定。我想当面找秦墨问，但又不知道怎么开口。我日思夜想，都想直接冲到他公司挑明了。突然收到了一个好消息，什么？秦墨喝醉了？是的，顾小姐。秦墨的助理在电话另一头回答，不明白为什么我的声音听起来那么激动。原本我只是想打电话确认下他的地址，现在好了，天助我也。我过去把秦墨接回家，他醉得不轻，全程没有半点反应。去厨房照着食谱煮了碗醒酒汤，刚进屋就看见秦墨睁着眼看天花板。我走过去放下汤，秦墨的视线随着我的动作移动，我看得想笑，故意靠近他。还记得我是谁吗？秦墨盯着我，缓缓点头，然后猛地抱住我的腰。你是绵绵。我被他突然的动作吓了一跳，又听到他有些委屈的声音，绵绵，我好久没有梦到你了。我愣住，秦墨竟然以为自己在做梦，小心翼翼问，你经常梦见我吗？秦墨点点头。为什么想要梦到我？这个问题把秦墨难住了，他沉默了好一会儿没说话。我考虑要不要打个直球，就听到他说，因为喜欢。喜欢谁？喜欢绵绵，好喜欢绵绵，想抱你，想亲你，想和你结婚。我听不下去了，忙转移话题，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秦墨瘪嘴，绵绵不喜欢我，我被可爱到了，但不忘证明自己的清白，你都没告诉我，怎么知道我不喜欢你？你朋友圈说了，你喜欢180痞帅腹肌男。秦墨掰出手指头，我不是180，也不痞，也不帅，只有腹肌。最后，秦墨总结，我达不到你的要求。我在一旁给听傻眼了。秦墨说的这条朋友圈是我前几年追剧上头发的，没想到真有人会悄悄在私底下一条条比对，但秦墨的悲伤太真切了，让我觉得笑出声都是一种罪过。第二天早上，我坐在床对面的沙发上，手上捏着一张照片，看着秦墨从睡梦中醒来。看见照片的那一刻，秦墨僵住了，一抹红快速攀上他的耳朵。我故意逗他，你知道这是什么吗？秦墨脸上的红更明显了，但还是乖乖点头。你的高中证件照。你为什么有我的证件照？我找你哥要的。这事居然跟我哥有关系，难怪宴会上说话那么酸。你要我照片做什么？秦墨有问必答。我想留个念想。为什么？因为喜欢你。沙哑的声音在安静的房间里格外响亮。好好好，都学会抢答了，这一下给我整不会了。我清清嗓，正要扳回一局，又听到一句，我能追你吗？他似乎也是破罐子破摔了。我挑眉逗他，那你可来晚了，我刚刚在朋友圈官宣了。秦墨整个人愣在原地，仿佛精气神都被抽空了。我心想完蛋，给人整破防了，忙找不到，要不你看看我的朋友圈，跟上面的人比照一下。秦墨摸出手机，无视了一长串消息提醒，直接点进朋友圈，绵绵公告一下，谈恋爱了，对方是个188，宽肩窄腰，倒三角的帅哥，性情单字一个墨，掌声在哪里？祝福在哪里？下面是话不到尾的评论。大半夜搞这出，我就说你会被秦墨卖了的。婷婷不许胡说，妈妈的 CP 终于成真的了。阿姨祝福你和小莫，恭喜秦总和白月光修成正果。秦墨好久都没抬起头，我以为这人是高兴傻了，上前走了几步，他猛地抬头，眼睛里红红的，举着手机，声音都有点颤抖。这是什么意思？你觉得呢？我们现在是在交往吗？当然。秦墨眼里的泪还是掉了下来，但他似乎没注意，傻愣愣地盯着我看。我轻笑，随后俯身给了他一个吻。后来我再没做过那个梦，因为霸总的白月光和霸总在一起了。全文完。精彩完结故事每日更新，订阅咪咪有声小说，及时获取更新消息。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故事，欢迎点赞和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剧情，咪咪会积极回复大家的哟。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